画眉丸独闯蓬莱，被天仙捉奸重创，梅为了保护他双双跌落悬崖。而就在画眉丸重伤之际，遇到了剑龙名谷盐铁斋以及楚行人复之，两人本就是能拼杀个你死我活的竞争关系，更别提画眉丸如今重伤，更是动手的最好时机。不过画眉丸敏锐地察觉到剑龙重心不对，左手很可能受了重伤，用不了了。之前遭遇人面蝴蝶叮咬，剑龙果断砍断了自己的左手保命。双方在脑内互搏了一番，发现就算杀了对方，自己也不能全身而退。复之站出来制止两人毫无意义的前置对抗。现在最重要的应该是获取消息。复之掏出了解剖刀，准备逼问画眉丸的消息。画眉丸自然看出了对面的两个人很强，按照他的个性，本应该是斗个你死我活的，但想起来那个怎么都杀不死的天仙，画眉丸意识到自己需要强力的同伴，他已经不是空洞的画眉丸了，于是对着两个人行礼恳求，希望他能一起组队战斗。剑龙拔剑斩向画眉丸，刀锋在脑前堪堪停下。画眉丸一动不动，看出来是出自真心。剑龙很失望，因为他想找的是战士，而不是随便向别人低头的窝囊废。复之倒是很想听听画眉丸不惜这么做的理由，而在得知了这里存在不死不灭的天仙后，两人齐齐惊呆了。其他具体的画眉丸也不清楚，他只想得到赦免回去见妻子。为了这个目的，他愿意不择手段。剑龙爽快地答应了。虽然和画眉丸是竞争对手，但剑龙真正的目的并不是想要得到赦免，而是想要实现长生不老。这指代的并不是自己服下仙药获得永生，而是完成名震天下的霸业。这样他的名字就会成为传说，被后世传颂，在无限的未来留下浓重的一笔。这才是真正的长生不老。而复之也对那些不死的怪物很感兴趣，于是三个人一拍即合，统一战线。只是梅也醒了过来，儿子的体型居然从小孩变成了少女，并且会开口说话了。画眉丸迫不及待地冲上去询问关于仙药的事情，见自己好像把对方吓着了，画眉丸又赶紧松手，乖巧道谢。没能够使用那股神秘的力量，难道他和天仙是同类吗？树人领着左七几人寻找画眉丸和梅。树人说，天仙是在蓬莱挑选人们灵魂的神明，但现在的觉得这里并不是真正的神仙之乡，宗教体系明显出的人为。瀛洲、蓬莱、坐禅和天仙，这些都是不同宗教体系内使用的词语，交织在一起的要素原本都出自特定文化圈单方面的理解，这就意味着人类世界的宗教观在此之前存在，而且混合的方式也非常粗糙，只是将特定时代不同文化的表面混合。而这种扭曲的即视感，仙太曾经在疑似的死刑犯龙茂木耶身上看到过。他本是计划讨伐幕府的新兴宗教教祖，那里的宗教也有一种各种宗教缝合起来的扭曲感，不只是信仰，就算岛上的怪物和构造，恐怕都是人为创造出来的。没有人能从这里回去并非自然，而变成花回归也是事先设计好的。而只要有人为参与，他们就一定能找到仙药和离开的线索。如果事情真的如同仙太推测的这样，超过千年的意图岂是他们能够推翻的？刚觉得画眉丸可能已经死了，但左切坚信他一定活着。为了与最爱的人相会，左切确实很懂画眉丸。他正在向梅询问关于战胜天仙的方法。梅说了一个气，他还不能说出连贯的句子，只能边比划边断断续续地讲着什么气的强弱、丹田运转之类的，听得三人一头雾水。气是万物之中流动的力量。话说你们外国人真的很喜欢用气来描述Chinese的康复。天仙能控制气，世间万物都是由气的流转而形成的。接触气就意味着接触森罗万象的根源。气练到极致，就能拥有神一般的耳朵、身体和力量。静与动，阴与阳，循环流转便是调用气的钥匙。三个没见识的人一句话也听不懂，刚抱怨上哪儿才能找到讲解易懂人又帅气的老师呢？有可能是有的，只是还没碰到而已。如海躲在暗处偷袭世远，被世远轻松打掉刀，插回鞘内。为了给点座报仇，如海一直缠着世远教他剑术，但世远一直不肯答应。他不想再看到年轻的生命再在眼前消失，他会自己去报仇，而且等不到如海武艺精进。他不让如海叫他师傅，因为他什么都没有教授过他，但如海偏要叫。他知道世远不是一般人，他刚才从背后偷袭，世远能躲过绝对并非靠直觉。他哭着拉着世远恳求他教给自己一点东西，如果再有喜欢的人在眼前死去，他会承受不住的。世远蹲下来和如海仔细解释，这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学会的东西，世界上所有的东西都存在有固定的波长，他能依靠感知感觉到身体周围流动的波，借此感受到如海的身高体重还有竖起的头发，利用波就能提升感觉和身体的能力。而想要通过知觉感受，需要调整心念，心念平和就能感受到波，用佛教的说法就是中道。这种心态能够激发超乎想象的力量，有很多东西连他自己都没有领会。说着世远开始教授如海剑术，拿刀的姿势、挥刀的诀窍、杀死怪物的方法。他无法成为如海的师傅，执行任务时他有自己的立场，但是他想学的话就自己学好了。两个人一起砍杀怪物，冲出重围。尽管他能看到万物的波长，但仍旧无法战胜朱瑾。他需要锻炼招式，但在岛上可不会给他这个时间。画眉丸这边也同样遭遇了怪物袭击，
剑龙一刀下去，将怪物尽数腰斩。如果气是杀死天心的具体手段，那么战斗的方式就应该在战斗中学习，他们可不缺练习对象。剑龙一把将梅扛在肩上，让他教给自己怎么用气。而就在这时，画眉丸注意到了怪物的背后出现了一个怪异的人，将人类扔进洞中与花同化。设计出这种方式收获仙丹的正是7仙之一的牡丹。被扔进洞里的人都没有死，但没人能成功从里面爬上来，因为那些化成花的人会想别人和他们陷入一样的境地，除非你有主角光环。被扔下洞的亚佐背着铜马一路踩着花的尸骨爬上来。铜马想要带哥哥去疗伤，但亚佐执意要先将天仙杀了。他砍菊花的时候，对方的身体是从下边开始再生的，所以他推断对方的弱点可能是下半身，那要害无非是胯部和肚脐，就像植物一样，弱点的根部。铜马痴汉上身，不愧是他的哥哥，这么快就梳理出现状的对策。听铜马说自己想品一品，好大哥亚佐立刻拽下一根尸体的手臂投为弟弟，见弟弟不张嘴就往自己的嘴里塞，管他什么肉，能补充体力就行。而就在这时，两人之间出现了一个穿着道袍的神秘物种，兄弟俩就跟见了黄瓜的猫一样急速跳开。而那个怪物不仅有理智，而且会说话，自称是天仙大人派来侦察情况的，希望能和他们谈谈。这个岛上的怪物分为很多种，他们之前遇到的怪物是灶神，是没有理智的残次品，不被允许进入蓬莱。而他们道士则是天仙的直属弟子和助手，在城内跟着天仙并服侍他们。道人想让两人老老实实的洞内化丹，可亚佐完全就是不讲道理的，直接冲上去拧断了道士的手。既然道士是天仙的同伴，那么杀死他就是见到天仙最快的方法。既然无法和平解决，道士就召唤灶神，打算将他们杀死。铜马被派去处理杂兵，亚佐专心对付道士。通过气的流动，道士看出亚佐很强，但是已经很疲惫了，而且无法用气的攻击对他来说不痛不痒。气弱之人的攻击他立刻就能恢复，而且根据气的流动，他找到了亚佐攻击的死角。道士一拳击中亚佐侧颈，铜马惊骇的回头，就见亚佐倒在地上，生死不明。